松成浩国际有限公司在端午节前夕，由董事长廖敏彦代表公司捐赠了500颗肉粽给花莲市公所清洁队，感谢队员们致力防疫辛劳。而除了花莲市公所之外呢，松成浩他也捐赠肉粽给门诺医院，还有居服单位及长照机构，致力于公益善举。松成浩国际有限公司董事长廖美燕代表公司赠送了500颗的粽子给花莲市清洁队。居中引线的线员魏家业表示，清洁队工作任务繁重，因此特别引介松成浩来致赠粽子，向队员们表达慰劳之意。其实松成浩以往以来，然后好多年都在做善事，不管是以前的新城乡的清洁队、花莲市的清洁队等等各地。有比较辛苦也比较弱势的，那松成浩都会及时的给予需要帮助，包括我们节庆也捐助非常多的米啊，包括今天的肉粽。那松成浩国际他们知道端午节快到了，那我们知道其实疫情的关系，其实清洁队员都非常的辛苦，包括在消毒啊、清消等等的这项作业，其实真的还有最近防汛期的水沟的清洁，那都很辛苦，所以松成浩这次捐了非常多的粽子给我们的清洁队，让清洁队可以过一个非常好的节庆。市长魏家贤感谢松成浩在端午节前送来粽子，更感谢有这么多企业热情捐助，让社会更温暖。那我们真的非常谢谢队部同仁在这段时间不只是清消作业持续在做，那一般正常的工作，像除草、还有清沟的部分、防台的工作、防汛的工作，都持续不断的在进行当中，还有病媒蚊的一个防止滋生的部分。那我们也谢谢松成浩国际有限公司对我们的一个关怀跟关心。那不只是捐给我们花莲市清洁队，也捐到我们各个医院还有疗养机构，来感谢他们对防疫的一个贡献。那在此还是要呼吁大家，那疫情还是非常严重，也请大家戴好口罩，勤洗手，做好自身的防护。那也预祝我们所有好朋友哈，在端午佳节一切都能够平安快乐。250颗热腾腾粽子让清洁队员可以马上享用，还有250颗冷冻的可以等下一班队员来加热分享。企业的爱心让清洁队员一扫疲惫，补充能量再继续努力。记者刘慧焕是报道。